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请大家将那个麦克风暂时来关闭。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更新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斩善华恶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恶目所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所提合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闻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劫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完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名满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权辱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治昏。患者还行庶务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磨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闻恶专浓闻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简恭。日辰无息暗室无期，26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温故我，万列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瓦笑白水一身洁清。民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鱼汤罪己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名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灵环界微卵显化，修身阐述未在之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不但改不有恶心。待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海翔哥哥先等一下，晶晶全贤你的麦克风要先关起来哟。好，谢谢。全贤
故此只笑人间美景。调贤门第，则敏得风。曾子三省，客足涕疾。黄香枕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刑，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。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言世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加言义行。婆媳着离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一见兄弟，非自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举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将事贵重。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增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万言直谏，常有未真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善论忠义，替冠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奸臣不殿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自觉，所乎亦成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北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撇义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宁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水吞毡，不昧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而惧死生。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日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朔漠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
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统印证，奈何已是族中一心。公长子系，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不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知傲不苟，念发言行。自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自睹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地德利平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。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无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境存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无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哉勿呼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圣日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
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杨子，将尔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善哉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顶顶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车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吴王赐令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乍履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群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，爱降祈福诵经为相文，弟子姓氏姓女各报自己姓名，弟女好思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为相于天地，为相于天地，为相于祖先，为相于祖先，为相于父母，为相于父母，为相于子女，为相于子女，为相于新冠肺炎疫情，为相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证词昭格采纳，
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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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点师，各位前贤大德，晚安。好，感谢杨大哥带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哦。大家晚安。晚安，不宁的晚安。各讲师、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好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